几乎美国霸权上中都会被敲响了。这是一个非常大的危机，也就是这个战争打得非常有趣。这个霸主很厉害啊，他说我自己有超商，我烧掉它，但是我不告他，你们去救，你们去救。他开始不止打代理人战，所有的盟友都要拖下水。可他还是有霸权，他真的叫一一点名，你们去帮忙，去帮忙。连他最大的敌对的中国都说你也要帮忙，因为你也靠他。他把人家烧了，自己不去救，叫别人去救。美国现在非常清楚，不是打不赢，耗不起。全球的焦点还是锁定在中东，也就是美国跟以色列联手打击伊朗啊。这个军事行动呢，已经第3周了，那马上新的一周呢就要进到第4周。打了就要快1个月了，现在到底进度是如何呢？现在这场战争的关键点是在荷姆兹海峡，究竟这个荷姆兹海峡的控制权会落在伊朗还是在美国的手上？那么在川普呢对于各国护航态度表现得非常的消极啊，表达很不满之后呢，我们看到过去1周啊，那包括了日本跟欧洲国家。都发布了这个共同声明啊，他们说已经准备好为确保海峡安全通行做出适当的贡献，但是这个适当贡献是什么样的具体行动，没有进一步的详细内容。3月18号到21号，我们看到了日本首相高市早苗完成了他就任以来的首度访美，并且跟川普举行会谈。而美日领袖峰会全球关注，当然这因为不只是跟美日相关啊，还跟目前的中东局势发展也大有关联。那么川普跟高市在见面的时候也发生了一段小插曲，也被国际新闻大做文章。那因为呢，川普拿珍珠港事件回答媒体啊，询问说这次奇袭伊朗啊，为什么没有告知盟友？结果呢，川普就说当年日本偷袭珍珠港，不也没先告知吗？好，搞得这个在现场的高市早苗很尴尬。那全球媒体呢，也就以此作为标题大做文章。但是除了这个插曲之外，我们要带您来看的啊，就是真正的关键是在于啊，川普当面向高市点出了一个问题，就是呢，他说从日本来看，就日本的角度来看呢，有超过90%的石油都得通过荷姆兹海峡来运输，这也是为什么日本应该挺身而出的重要原因。所以我们就看到了，刚才也提到了，那包括了日本、英法德、意大利、荷兰等6国。发表了联合声明，说已经准备好为确保海峡安全通行做出适当贡献。可其中这很吊诡的是，这个具体贡献到底是什么？因为大家现在关心的是6国会不会参加美国所谓的护航行列的。聂老师，那个6个国家就是我们 G7 少掉加拿大嘛，大家都知道美日英德法，意大利、加拿大不见了，荷兰，当然荷兰也非常依靠美国了。我想这非常有趣，大家都知道荷姆斯海峡短短的33公里卡在那边，你刚提到的问题，到底谁会是控制权？非常清楚，当然还是伊朗，没错。但不管怎么说，你美国军事再强，各位也要知道，川普一开始都觉得1天4天就可以打倒人家，就可以把人家震威了。结果到现在发生了什么事，很清楚。几乎美国霸权上中都会被敲响了，这是一个非常大的危机，也就是这个战争打得非常有趣。好，我们再来讲一下，因为大家都知道，全世界不管天然气、原油，都从这个荷姆斯海峡这样子船运出，不管你讲说它几分之几，或者哪一个国家，像日本90%是又靠这个地方来，或者全球的最少1/5都从这里通道。所以它封掉这个，就会对全球啊整个地球上经济命脉产生一个热喉战。这时候当然点这个国际超商把它烧火的这个国家，他理应自己负责。大家都知道，就是 United States。不过重点来了，这个霸主很厉害啊，他说我自己有超商，我烧掉它，但是我不告他，你们去救，你们去救。他开始不止打代理人战，所有的盟友都要拖下水。可他还是有霸权，他真的叫一一点名，你们去帮忙，去帮忙。连他最大的敌对的中国都说你也要帮忙，因为你也靠他。他把人家烧了，自己不去救，叫别人去救。中国大陆现在看到是不为所动。对，但是当然不为所动，因为很清楚，伊朗其实对中国绝对不会不友好。没错，非常清楚，每一天138艘，人家的计算哦，进出里面最少还是有5%左右，每一天有5到7艘里面会通过。各位去分析过了，短短的20天，请问通过哪些船？全部挂着伊朗国旗或者跟伊朗有关的，比如在德黑兰运售石油被美国制裁的，这是我们就要反制裁的，这些我会让你通行。这是占一半，另外的2种就是挂着中国国旗的，或者印度有它特殊目的需求的。伊朗会有眼睛的。我先讲一下，伊朗这个国家也是一个文化底蕴非常深的，不像美国只有200多年了，1776年建立到现在，从居鲁士大帝建立波斯帝国到现在，不管阿米利亚或波斯这个所有的什叶派，请问
他们是靠什么生活？靠他的强大的民族精神以及神权精神。这个主义结合被你一打，连那种反原要靠西方、喜欢西方制度人都开始集中的。你把我的真主打倒了，你萨哈米尼不重要，他那个会化身到其他去中心化，所有的都变成领导人，谁来支援都可以，就是要打我们真主的这一个。我觉得现在伊朗就是这样的一个情绪起来了，对，所以他是不是有办法控制这个勒喉战？当然就是，但是虽然他的武力军力不急于抵御美国，但是美国现在非常急，不是打不赢，耗不起。是，聂老师，他一定拉回到这个关键点，是就是说我们在讲说荷姆斯海峡哈，因为包括日本在内的6国发表了共同声明啊，他们是不是要创造一个，也是美方的一个想定，就是要创造一个所谓的自由航行的定义？我在这地方自由航行，所以呢，你伊朗如果打我的话，你就是与6国为敌，包括应该说7国，包括美国在内。但是我觉得这样讲，人与人之间是互动的，国与国之间也是互动，这是情绪互动。我刚刚提到了中国，提到印度，提到跟伊朗相关的国家，为什么他们可以走？请问其他的国家，不管美日印法、意大利或者荷兰。这些国家是需要你好好对我，我可以跟你玩。对，我有我的 demand， 我有我的 want， 我有的 desire。我想他的需求，他的想要，甚至他情绪想要被安抚的，你们这些国家要不要配合我？你是听美国的，我绝对还是跟你打到底。但是如果你稍微的告诉我们说，你们是想跟我们友好，你并不是把我们当作恐怖分子，是要攻击我们，而是只是想要在经济命脉维活。我们可以让你自由通行，但是重点是这个老美，你打了我，最少老美你要稍微退步一下。这就我刚刚讲美国的这个霸权上中，因此他必须稍微的软弱一下。如果川普还是那么大气，用交易的艺术，动不动威吓，用霸权，甚至下面用一些骗术的话，伊朗，我觉得他也就不会平息，因此他一样跟你应战。因此，我觉得是沙盘推演要看这些国家想要走这个自由通行的自由航道，他们有没有办法能够满足伊朗的需求，这是最重要的。6国发表这个共同联合声明啊，说会在做出适当贡献啊，但是具体内容是什么，并没有讲清楚哈，有一点感觉好像是在回应这个川普好像打太极拳一样。当然，这个川普呢最新的社群发文也强调了，就是说这个跟美国没有关系了。现在又讲了现在又改了，就是荷姆斯海峡跟美国没有关系，因为他说维护荷姆斯海峡安全责任日后应该是由仰赖荷姆斯海峡这个航道的国家来扛起来。强调美国因为用不着荷姆斯海峡啊，美国自己就有石油了，所以不必负责巡逻保卫啊。而且呢，他也特别强调说，美国已经非常接近啊对伊朗当初发动这个军事行动的目标。好，那另一方面我们也看到，因为拉回到看这次高市早苗去访问美国，然后呢跟川普见面啊，日方呢在这个会面之后，那也宣布呢要对美国展开第2波的投资计划，总金额超过11兆日元。那未来的这个投资计划是要投资在美国呢，要新建次世代核能发电厂，也就是俗称的 SMR 小型模组化反应炉，还有燃气发电厂，还有呢，这项投资计划呢是被写进到这次的共同声明当中的。具体来说啊，这新一波的投资计划是包括了一项高达400亿美元的投资项目。那计划呢，在美国田纳西州、阿拉巴马州新建小型模组化核子反应炉，就是 SMR。还有在宾州、德州投资总共330亿美元来建设天然气的发电设施哈。好，那所以说这个我们讲到说这次的美日高峰会啊，我们先从经济层面来看哈。先前因为关税的关系，在去年美国跟日本达成了贸易协议。日本呢承诺说对美国投资5500亿美元，但现在呢又进行说要第2波的投资。江老师怎么看呢？特别是在核能发电上的新项目，对于美日各自来说，您觉得产业的意义跟战略的意义各自是什么 ？OK， 其实我们这个题目可以分成几个地方，几个部分把它拆解哈。就是为什么要在这个时候去宣布这一个事情？那其实就从伊朗。美国去攻打了伊朗之后，发觉说，其实，在能源韧性上、经济安保问题上，其实跟我们过去以往所有很多的经验，其实都已经，不能用以前的方式去推论了。那我们再回到说，为什么在这个时候去宣布，要去投资？很大一部分，其实，各位可能再回到前一阵子，在高市早苗。选举的时候很难得的，川普竟然去帮他做助选。对，那反过来的，是不是差不多高市早苗也应该是要投桃报李？我们这样讲可能有点邪恶啦。那你去看他设的那些州，
应该是有4个是有田纳西、阿拉巴马要去设 SMR， 那在宾州、德州也要去投天然气的发电基础设施。那有投钱就一定会带动就业机会，那这样是不是就会去让整个选情在美国的选情会好一点点？就得帮助川普助选之类的。那再来的话，其实就变成说从可能是一开始就变成说可能是虚无缥缈的一种方式去做合作，那变成我投资进去之后，我人就跑不掉，就变成说我可以更你中有我，我中有你的这样子。那再来就是刚提到的 SMR， 那 SMR 的话，在日本其实应该很多公司有在做，但是因为日本有经历过福岛核灾，那所以在日本在推动的时候多少会遇到一些难处。那其实也可以借由在美国投资的这个时候来去做练兵。那练完兵的话呢，它最近因为其实 AI 的用电需求也变得比较多，OK， 那所以呢，我可以边解决技术上的问题，那边解决 AI 未来可能用电的问题，那其实我觉得它是慢慢去解决目前的问题。那再来，其实大家可能忽略的就是说，这一次其实有签一些文件，在关键矿物的部分，那其实这个就慢慢从能源问题变成关键矿物问题，那其实也会影响到电动车，影响到半导体，那甚至一些其他的未来可能美国或日本的战略布局。OK， 高市早苗这次到美国去当然也有人就在分析。就看到说这次的 timing 似乎抓的不是很好，谁也没想到会发生这个伊朗这样的一个战争哈。可是呢，你可以感觉到他是有备而去的，因为刚刚特别提到说他还带了这个投资，就是第2波要投资美国这样一个计划。当然，是不是也是因为他在去之前也想到了川普有可能会在我们刚刚讲的那个护航上面呢，给日本一些压力哈。好，那根据这个《卫报》呢引述了随行记者报道说，高市早苗呢。他在会后被问到说，川普是不是有私下要求他派遣海上自卫队舰艇协助重新来帮忙开放这个荷姆斯海峡？高市就表示说呢，他有向川普说明，日本向海外部署自卫队的能力，目前仍然受到2战以后由美国为日本制定的宪法，就和平宪法所限制。另一方面呢，日本现行的法律确实是可以，就是允许可以派遣海上自卫队舰艇来执行执法性质的任务。比如说，在2009年呢，当时就曾经参与了索马利亚外海这个反海盗的行动，不过那是执法，但并不是参与军事行动啊。那现在还是禁止首相命令相关舰艇投入作战。所以关键点就在于说，任务是以执法为主，而不是参与军事对抗啊。那高市早苗呢，当然免不了还是要谴责一下伊朗攻击周边国家以及封锁荷姆斯海峡的行为，也呼吁呢伊朗立刻停止相关的行为。他也透露说呢，日本方面已经透过外交管道跟伊朗沟通，希望能够降低冲突风险。好，问题来了哈，就是日本如果真的是派出他们的自卫队的军舰去护航，不管现在是不是真的会这么做。名义上就算是海上执法，可是有一个状况是，如果在执法的过程当中，日本的军舰被攻击，那是不是要还击？如果要还击的话，这不算是军事行为吗？那这个会跟我们刚刚提到的日本在战后所受到的这和平宪法的这个限制相违背吗？温家老师你怎么看？其实这是川普呢，他是希望这个日本呢也能够在这个波斯湾能尽点责任嘛。那我觉得，而且他认为日本要负很多的责任。对，那当然啦，其实现在随着这个整个区域安全的一个局势升高那川普是希望美国日本尽多大的责任，因为不是只是消极的这个所谓和平主义者，你是要积极是要去出钱出力来办这个事那当然，川普他要的现在是你讲的，就是希望你日本的责任要加重，他也这个宪法的考虑，他只是其次，所以也重视，因为从战后1945年到现在这81年来那基本上这个日本意志是以美国的意志为一致因为就你讲那个1947年5月3号行宪的是美国帮他制定的
用1个礼拜把这个宪法制定了。那因此呢，我想这个现在川普的核心的关切是盟友要不要出力，日本要不要出力这个部分。那其他部分你高市早苗来处理。那现在高市早苗他也讲过，他这个基于宪法第9条的限制，不能海外去这个所谓的作战嘛，对，作战。但实际上，他们这个部分，安倍晋三在任的时候，他2015年的已经制定了他们叫新日本安保法，它里面有3个事态，一个是中影响事态，另外一个是存立危机事态，就是高市早苗在去年10月讲的，这个集体自卫权。那集体自卫权要做什么呢？美国如果说他有出兵，他必须要做情报跟后勤的支援，这个部分。其实他可以在这做一个操作，所以呢，他现在可以做的部分，大概是一个后勤支援、补给运输，还有扫雷跟护航。那甚至也可以派所谓的他们的海上警察去，海上警察去可以处理这个，因为属于灰色地带的一个处理嘛，那所以我想说，日本还是有可能会出动这个军舰的情境，还是有的。可是第一个会面临到很大的风险，不会。为什么？一旦荷尔木兹海峡备受管制，就影响到它的生命安全之线嘛。它可以一路东西，为了要去，它已经直接威胁到日本的经济命脉了。它可以去这个部分。然后第二个呢，川普明确的告诉高市早苗，你就是要纳入我们同盟的行动架构，美日同盟嘛。然后第3个呢是取得国际的授权，比如联合国大家一致决定说要这样处理。第4个，他会用航行的安全跟所谓的执法任务来配合。那因此呢，我想现在日本短期内呢来讲，可能会采取有限的介入跟这个法律的包装。它是有限的介入，但是它要透过所谓的这个日本的新安保法来做包装，它不会直接用宪法。那当然这次也很大的一个底气，可能给高市早苗他要修宪，又做一个很大的底气，因为毕竟他这是跟川普见面了，已经有别于这个去年10月27号的见面。那时候呢，他这个国会是弱势，他现在整个国会是强势了，有2/3强，所以他要对修宪有利用这个部分借力使力，来得到利用这个事件。您的意思是说，他有可能就顺势配合修宪，对不对？不是修宪，他会去争取川普同意他修宪。OK， 会争取他，因为他这次去已经预留伏笔了嘛，说这个你也知道我们现在的状况，我们这边派兵是有困难的。他利用这个先跟他讲完之后，结果他们2个去讲完了之后，我觉得很多事情，就像10月7号高市早苗台湾有事为启动集体自卫权，他已经在10月28号已经跟川普报备过了。如果川普没有同意，他就没有这个底气来做这个事。此外，他现在又夹着国内的这所谓国会的一个多数，他更有底气来希望川普来协助，利用这个波斯湾这件事情来让他有修宪的底气。了解，但是现在就是有一个状况，在这种不得不的情况之下，派遣了日本自卫队的舰艇去参与这个护航的队伍当中。那日本方面也必须要去考量，甚至是呢要去想的一件事情，有可能让日本自卫队的舰艇暴露在被攻击的风险之下。美伊双方的谈判我们看到了在日内瓦举行的这个谈判，那伊朗也保留了，也释出了一个善意，就是呢，等于算是2015年核协议以来的最大的让步，就是同意不再囤积浓缩铀当然这已经是伊朗可以释出的筹码了，不过还是你不可能完全放弃那如果放弃的话，你就等于手上就像刚刚马老师讲的，你没有任何的筹码了。好，现在回到刚刚大使所研判，接下来以色列一旦被攻击，如果到什么样的一个程度，美军会介入美方的思维会是如何我想继续请教孝瑋兄就是说在打法上，因为向来美国就是速战速决那你也可以看到先前他们对伊朗也是拍动这个轰炸机，直接针对重点核设施呢就直接进行打击了。但是接下来配合以色列，即便说美军的这个军力是大概无人能敌，可是呢，中东的这个美国的盟友也已经表态了，他们没有办法开放这个美军基地，因为他们很怕被波及所以也就是说，美国必须可能要长距离的去发动它的攻击这个部分他们打法，你觉得怎么看？当然，就是说我刚刚讲，就是说美国这一次跟之前打第2次波湾战争等等很不一样的是，首先它现在当然首先能够集中到的航空母舰数量是1+1嘛。那当然我们刚刚讲到福特号它是在东地中海，东地中海它能够做这种所谓的越境飞行的这种任务的话，我个人觉得那个福特号在那个边的那个位置上，基本上是协助那个美国协助以色列进行防空作战任务。也就是说在这个同时呢，不要有任何一个国家或地区会在这个时候除了伊朗之外会对那个以色
色列浑水摸鱼。因为其实虽然说我们看到他现在跟北边的叙利亚关系有相当的改善，但是不可否认，叙利亚境内还是有一些这个那个伊斯兰的这个激进组织那个蠢蠢欲动。那至于你就说对于这个以色列在直接作战上协助的话，那以色列它其实从上一次就是去年到今年来说，它展现了它这个越境打击的这个能力它这个越境打击当然也的确让以色列它原本这样一个空军能够从以色列本土经过长距离飞行，因为过去它在我们所熟知的这个战史里面最大的这个距离的这样一个袭击任务那个战术空军袭击任务是袭击了在那个伊拉克境内的这个未完工的核子反应器。但这次它显然它的战机已经能够成功的进到伊朗境内，而且用长距离来回的方式。但这个时候其实恰好也是美军现在所缺乏的，因为美军第一，如果说美军的战机直接跑去从以色列的空军基地然后起飞，然后去炸了这个伊朗，然后再回到以色列空军基地，其实会让事情更加复杂化。对，那甚至你说在北阿拉伯海的这个航空母舰为什么重要？因为它的战术战机可以从上面起飞进行打击。那另外，其实美国它毕竟还是有全球打击能力的这样一个部分，而且它全球打击能力相当强，它可以从包含南边Diego Garcia等等派遣它的轰炸机进行这种所谓的川流式的轰炸，也就是从这个迪耶戈贾西亚起飞，然后去炸了伊朗之后，然后飞机可能飞往欧洲的这个空军基地，然后在欧洲的空军基地起飞，然后同样的对伊朗进行攻击。但是整体来讲，这种攻击的这个力度跟时效性跟范围相对来说就不会像以色列那样一个时时刻刻的这样一个打击性的那么强。为什么？因为我们讲到轰炸机虽然疑似它的载弹量很大，但是现在的轰炸机已经不像过去采用这种地毯式毁灭性轰炸，而是携带精准导引武器做这个精准导引攻击担任这种所谓的这个精准导引炸弹卡车的这样一个任务。但是相对来说，它的这个任务的这个频密度也会因为它携带这个精准导引武器，然后第一价格昂贵，第二它所携带每一架单机所能够携带的数量是有极限度的，因此它并没有办法像以色列可能经常性的这样发动长时间攻击。那我个人认为，大概最大的可能性，也就是还是要在当以色列对伊朗的袭击任务产生了重大效果的时候，那这个时候美国在比较象征性的去进行一个比较深度性的一个攻击，例如像以色列战术战机可以攻击这个核设施附近的这个周边，但是真正核设施最核心的这个部分可能在深入地下部分还是要美军的轰炸机，然后透过这种钻地炸弹或是重磅的这种那个 Buster 这种所谓的这个碉堡克星这一类的这种炸弹呢，从轰炸机上投下来之后，然后进行这个毁灭性的这样的攻击，才是比较可能未来将来这个战争进行的方式。你要说美军的战机大量的以战术战机攻进这个伊朗，然后去寻找目标攻打击，这个可能性我个人觉得目前看起来可能不高了。对，因为他现在必须要管控，就是说不让这个战火蔓延到旁边这些，尤其是美国的中东盟友们所以现在问题来就在于关键决定就在川普如何去指挥调度美军应该有的军事行动。好，那现在呢，川普在这两天其实也听到他对于伊朗的议题这个局势呢，他讲了一句很关键的话，他就被媒体问到的时候，他说真的可能不得不动武。话才刚讲没多久今天就看到了这个伊朗的德黑兰，伊朗被攻击了，但是是由以色列先出手。好，那这个谈判呢，我们也知道这几天一直都在进行当中，在日内瓦的这个谈判第3轮的间接会谈，其实谈的虽然没有具体成果，但是有一个让人觉得至少还有谈下去的一个希望，就是反正这次谈不拢，就再改另外一个时间、另外一个地点来谈。那当然，调停人的阿曼外长他也透露说，就是刚刚提到的，伊朗其实有做出了一个很重大的让步也就是同意不再囤积浓缩铀。不过回到川普本人，他也表达了，他说他还是不满意因为呢，他也是保留着态度他说伊朗长期从事恶意行为，那他即将要针对处置伊朗做出重大的决定。结果马上就听到了伊朗被攻击，但不是美国出手，而是以色列。不过现在刚刚提到的管控，就不让这个战火蔓延，会像先前的，就是以色列跟伊朗之间打个几天，然后结束，还是有可能这个会因为这样子蔓延到其他中东盟友最害怕的，就是他们被波及。现在美军基地虽然不使用了，大使，可是就算从长程攻击，那伊朗他如果认为就是美方在后面，就像您刚刚提到的，美以双方一定是讨论好了顺序该如何。然后他对于美方采取的报复行动，只要造成美方的伤损，就算他被打得很惨，他至少也能够换得一些代价。怎么看？
现在球是在这个伊朗这边哈，看伊朗要用什么程度来回击啦。因为上一次的话，去年12月的时候，当时以色列跟美国攻击这个伊朗的时候，没有打德黑兰，他打的是在这个德黑兰以外的这个伊朗的这个核子研发基地，对，他用的是钻地弹嘛。那所以这一次，如果说它是一种斩首式攻击的话，那就要看现在伊朗他有什么方式回应。我觉得他回应以色列的方式可能会比较直接啊。那就是说，他可能不是说打一个在以色列南部一个已经不是很重要的一个空军基地，然后就说我已经打了证明他的这个铁穹是无效的，那造成多少伤亡，大家都怎么秘而不宣，那好像就是说交代过去了，这样子伊朗也就可以往后交代。其实这也是伊朗现在招致到第2次攻击的，他自己当时埋下的伏笔，因为他的回击是很软弱的。那这一次应该不一样了。这一次就看他怎么回击了啊，这个是我觉得会影响这一场冲突，军事冲突它的程度达到什么程度，它的规模会多大？规模会多大？那目标是什么？然后它的这个使用的炸弹的爆炸力有多大？还有就会变成这场战争会打多久的，蛮重要的，目前的一个关键。那另外一方面就变成就是说，如果美国下一波加入的话，对这个伊朗同样是重要的这个政经设施进行攻击的话，那伊朗怎么对美国还手？因为伊朗现在是1打2，对美国的话，它事实上打不到美国本土，它只有3个目标可以打。对，一个是什么？一个是美国的航母跟航舰。美国现在这个有30-40艘航母跟航舰。在这个一个就是阿曼湾靠近波斯湾，一个是在地中海，也正在往这个靠东这个地中海方面移动。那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就是这个美国的战机，你以色列这个伊朗它有很好的防空系统，那是不是要针对美国的战机进行攻击？第3个就是邻近的美军基地，比如说像这个在卡达的乌代德、阿曼的这个杜汉。这些都是他攻击的，所以现在看起来这场战争倒是伊朗的回应方式会决定这个未来的战争的这个它的深度跟广度，跟它的时间都在我们的荧幕上面对，包括了你看这次美军大军压境超过16艘的舰艇。2艘航母，那其他相关的舰艇，还有呢就是各式各样的军机包括战机，那还有就是空军基地在约旦这个穆尔法克萨尔，那这个地方的空军基地呢，停放了超过有60架的飞机。不过现在看到伊朗方面其实也都在之前就是在谈判的同时，也都在预做一些准备伊朗像在这个礼拜呢，紧急就传出了跟中国大陆购买了鹰击12飞弹的外销版这个射程可以到290公里的 CM302 超音速反舰巡弋飞弹。那这个消息披露之后呢，美联社也报道说，卫星的影像显示，这原本驻扎在巴林第5舰队总部所有的美军海军舰艇呢，都先开到了公海。刚才马老师也特别点到了这一点那我要问的就是说，我们都知道伊朗一定是打不过美国的，可是至少他有准备了对美国可以造成伤损的对应方案。接下来我们要怎么观察？我觉得这一场战争到底会持续多久，或者会不会扩大？我觉得要看他们背后的支持者会不会出手支持那其实跟伊朗关系比较密切，大概就是俄罗斯跟中国。但是目前看起来，因为俄罗斯自己在这个乌俄战场上面应该也蛮焦灼，所以我觉得俄罗斯要在这一波里面挺身而出，这个力道恐怕不是太大那中国方面的话，中国其实根本就不想淌这个浑水嘛。以这个中国大陆现在主要的这个外交立场都是这个合则两利，斗则俱伤最好是你们用和平谈判的方式来解决这个问题。是，所以域外大国要介入伊朗这一次的就是以伊战争的这个力度看起来并不会太大。那周边的国家包含了这个沙烏地阿拉伯联合大公国这些伊拉克，基本上他们在先前就已经表态不太介入了，不管是协助美军
方面还是要协助伊朗，其实他们就保持中立的态度。所以，如果以这些国家目前的这个局势看起来，他们要介入这一次的战争的力度恐怕不会太大。所以，这个战争要打得很久很长，我觉得也许看起来比较不这么容易，因为伊朗它的这个其实它还是有相当的限度。如果它的石油被制裁的话，其实它没有办法有源源不绝的这个经济力量可以支撑它的军事。但是它要报复美国，我认为在短期内，在这个波斯湾里面，美军要进去其实是有点疑虑的，因为现在的不对称作战，就是无人机跟这种导弹。他要去攻击美军的军舰，其实非常容易，所以进到波斯湾里面，它反而变成一个美军的这个海军的坟场。所以我认为美军可能目前它主要的这个战略位置应该还在阿拉伯海这边，而它的打击范围打击得到伊朗。但反过来说，不管中国提供的这个地对海的这个飞弹有没有到 CM302，有没有到货，不重要，因为刚才这个射程就300公里，美军基本上撤出300公里以外，它是安全的。但是美军的作战半径其实大于300，所以它现在站在这个位置，应该是有利于它行使它的战略威慑，然后它可以停在那边。那我觉得伊朗这个会不会持续打上去，我可能会觉得稍微保留一点，还是有谈判的空间。因为现在来看的话，不管你是站在以色列或者是在美国的角度，你都希望这一场战争的时间能够越短越好哈。所以孝瑋兄，我简单就请教您啊，简单告诉我们一下，您觉得就是说，现在以色列跟伊朗，包括未来有可能美国的加入之后，它的规模跟这个会打多久啊？变数会是什么？我个人认为，其实时间应该还是不会太长，因为对于那个应该，我个人觉得来看哈，还是要看伊朗自己本身对于自己本身的自信心有多高。也就是说，因为他其实现在完全就像如前面2位所说，他现在完全是处于一个被国际孤立的这样的状态。在国际孤立的状态下，他没有太多的资本可以跟美国或者说以色列能够进行长期抗战。他要反击是一定会的，但是反击的几波，其实我们看到这2-3年哦，伊朗跟以色列之间的这样的军事冲突，往往就是以色列攻击了1波，攻击了2波，然后伊朗回击了1-2波之后，好就在大家这个调处之下就结束，甚至你说像去年美国还出来公然这个踹了2脚之后，对不对？好，最后也还是要停火。所以也就是说，未来这个以色列跟伊朗之间，我觉得它不会会是一个能够达到一个永久和平的这个状态。但是呢，你说这次会真的撑到很久，或者说要能够到让那个伊朗的这个神治那个就是那个政权能够垮台，我觉得大概也没那么容易，因为从之前虽然说我们看到那个伊朗境内的确有这个所谓的反政府示威，但他的反政府示威也在政府的这个压制下，很快就平息下来。也就是政府的控制力，我个人觉得问题应该是就是说还是相当的这个严密的。所以那你说在伊朗还能够有效的掌握住他的这个政权，然后以及掌握住他的人民之下，那这个时候他对伊朗发动了有限度的反击之后，而且以色列在这时候攻击，其实会促成伊朗境内团结一致嘛，对。那但一旦也就是说在这个情况下，我个人觉得双方某种程度来说可以说是互许其利，也就是说伊朗靠着以色列，然后能够达到内部的维稳。同样的，以色列跟美国也能够透过攻击伊朗，达到一定程度的压力宣泄。那他们之前不管是放话也好呢，压力宣泄，然后双方很快达到一个新的平衡之后，然后等于我的意思就是当以色列攻击伊朗反击，或者是美国在下来踹个2脚大家那个都很 happy 之后呢，那这个阶段的这个冲突就会暂时停止。那当然，你说如果双方之中3方中有任何一方要提高冲突的这样一个门槛跟这个影响的话，那又是另外一回事。但至少目前看起来应该不会有那一段。对，是上个礼拜我们看到了2月28号这一天呢，美国跟以色列联手出兵攻击了伊朗，到现在已经打了1个礼拜了。到底什么时候会落幕？现在还是众说纷纭。那中东的战火呢，也因为这场攻击行动持续延烧当中。美国原本预期呢是要进行一场快速的战争啊，它的剧本呢其实是斩首伊朗高层，然后空袭进行压制，导弹打击迅速拿到制空权，歼灭所有伊朗的海军，就是要摧毁所有伊朗的反击能力，让伊朗投降认输，回到谈判桌上。但有个问题是，美国或川普会不会太过理想了？目前在战场上的发展呢，显然没有这么简单。虽然美军方面是宣称，他们最近呢，根据数据显示伊朗的飞弹反击发射量已经减少了80%以上。
美国海军呢也集成了30多艘的这个伊朗船舰，战场的优势正在扩大。但在另一边呢，也看到伊朗呢连续发动了几波的攻击，那明显的就是要来报复美国，特别瞄准了美军基地来打击啊，像是导弹击中卡达的铺路爪的雷达，那摧毁多地的美军雷达系统，还有呢就是在中东第3套的萨德防空系统被伊朗给击毁。无人机跟飞弹也袭击了美国跟以色列，总共有27处的基地。伊朗方面也宣称动用了卡德尔380这个导弹呢，击中了美国驱逐舰，但是这个消息呢被美方否认。那更关键的是，原本讲说打4天，到最后川普呢改口说4周，现在呢看的是更久哈，因为根据美国新闻网站 Politico 评估啊，至少要先有一个心理准备。可能会打100天，甚至可能会拖到9月，所以现在关键时间2个，一个是时间，另外一个就是武器弹药。那原本计划当中的这个美国认为的快速胜利啊，现在就是跟时间在赛跑。我们也来看一下川普，那他特别在最新的发文呢，他在他的 Truth Social 这个社群网站上面呢，他就说，除非伊朗无条件的投降，否则 no big deal 啊。不用谈了，那没有任何的 deal 可以跟他们谈。所以大使啊，这个美国我们知道他们向来都是速战速决，然后这次呢打伊朗是像快打旋风一样哈，就打了，就是希望能够在短时间完全瘫痪伊朗的反击战力啊。但是这几天听到美国一直在强调是，从飞弹的发射量，从他们所摧毁的这些军武的数量。都在讲的一件事情是，伊朗快打不下去了，但真的是如此吗？你觉得？我觉得这个就参考一下好了。现在这个媒体的报道已经变成怎么样？以前是战争中的这个宣传机器了。那这个各方都是报喜不报忧。像以色列的话，他已经就封锁消息了。那美国的话，也基本上很多真正的战场情况下，那么。基本上都是对美国有利的消息啊，对，那所以这个现在进入到这个阶段，就我们要靠我们自己的判断，对，自己的判断。那我觉得这场战争已经是一场会走上一个典型的战争的一个发展途径。它开始是用外交，然后有一方面觉得这个外交的这个工具不太管用，就把军事加起来，那就既外交又军事。然后既外交又军事的话，如果说在军事的手段那么好，外交手段、军事手段继续持续的话，那就外交手段会被完全放弃。有一方会宣示他要用展现这个战斗到底的时候，就不讲外交了。所以现在就是纯军事。那军事可能要在战场上来分一个较量出一个优劣出来了。对。那输的一方基本上。这个弱势一方，你要他完全放弃武器放下投降很困难，除非你把他的这个负责人抓到了，你把他首都占领了，那这个是我们这个一般的对战争了。那如果说军事一直在相持不下的话，那双方就会进行外交，跟军事两条腿共并进的，最后结束。所以现在我认为才进入到这个第3阶段。这就是军事较量的阶段。当然，这个时间只有短短7天了。对，从228开始嘛，到今天大概整个1个礼拜。是。那这个基本上的话，我觉得变化比较多的是川普。川普事实上从他表情的变化也非常大。对。那他本来说伊朗说已经要派人跟他们谈了，后来现在他说他不谈了。我觉得不是说他愿不愿意谈，而是伊朗有没有在回应他。而且伊朗也许不愿意谈了。伊朗已经讲得很清楚，我不谈了。对啊，就准备打了。所以就变成现在是纯军事阶段。那纯军事阶段以目前来讲的话，我们有一个错觉，就是美国是什么保留实力那我认为以这种打法的话，这一个阶段美军已经动了全力了。也就是2艘航母战斗群的力量加上以色列的这个力量，大概短短4天的时候，当时美国的国防部官员就出来了，我们攻击了2000个军事目标。你要讲2000个军事目标，
那要花多少的这个出动多少架次的飞机？而且 Rubio 这个美国国务卿不是还在公开发表说 unleash chain 嘛？对，他说用更大规模的武力来摧毁伊朗。更大规模，如果说还有真正就是说美国要更大武力的话，那我们就等着看。目前好像还没有看出来。所以大使，你觉得美国在这个对伊朗的军事行动上，到目前为止是不是过于乐观了？超出他们原先的预期。我觉得就是说，这个我不是说美军怎么评估啊，因为现在就是美国是一个独裁体制，川普一个人的意志啊。我觉得川普事实上他有赌博的成分，他没有必胜，可他有赌博的成分，因为他所预期的事情都没有发生。第一个就变成把这个哈梅尼等48名伊朗的高层政军领袖移过端了以后，并没有发生伊朗的政府失灵或者崩溃瓦解，也没有发生伊朗人民大规模的这个起来推翻现政权然后迎接美国政府让川普一起来决定他们最高领袖是谁的这样的一个发展。对，所以这两个发展都没有出现的情况之下，那川普可能是寄望这2件事的话，那就变成就是说，那他是落空了。所以目前的发展似乎没有照着美国或者是川普的剧本在发展这个是不是超出了美方的预期呢 ？Ross， 你觉得？问题是，川普在最近几天他一直在改口啊。对，没错。所以他的目标到底是什么？其实我们目前都不知道。那感觉上是一种见招拆招，看到形势是怎么样，然后他立刻换另外一种说法。认真的说，至少有一个目标是很清楚，那就是要降低伊朗对周边的国家的危险。所以不管川普怎么说，不管他今天接受访问或在社区媒体怎么写，对，然后明天有改口的话，但是至少有这个目标，所以即使这个神权政府继续执政的话，那美国的一个基本的目标要降低他们对周边国家，不管是波斯湾、阿拉伯国家，还有以色列的降低这个风险了。那的确是美军正在处理这个问题，所以即使结束之后，神权政府还在的话，我们可以肯定的说，他们的军事能力的确是会变比较弱。OK， 你讲到周边国家因为其实现在这几天大家也在看，就是说，刚刚一开始的时候我们有特别提到有2个非常重要的变数一个就是时间的压力，另外一个呢，当然就是弹药的库存时间压力上，其实不只是伊朗，特别是对美国是如此因为呢，如果这个战事呢一旦拖长的话，对于军费也好，还有包括油价、国际的压力呢，都会快速累积更重要的是，大家也知道，在11月今年年底，美国有重要的其中选举所以从时间上面来看 ，Ross 觉得哪一个时间点，你觉得必须让川普决定赶快在这个时间以前要处理好或控制下这个局势？我觉得是在将来几个月了。我的意思是说，将来几个月，川普不会希望这些问题继续进入到夏天，因为夏天之后就是选举的关键时刻。那虽然通常美国选民在夏天不会 focus 在11月初的选举，所以通常我们都会认为选举的关键时刻就是在9月初才开始，就是投票日的倒数2个月。但是如果美军正在国外打仗的话，那当然美国选民会继续看这件事情，会关注这件事情。尤其是如果有美军伤亡的人数的话，那当然选民会很关心。而且拖下去，如果打得越久，那个伤亡可能的数字就会越有可能会增加。会增加，但是会增加多少？这个很难预测。但是只要正在打仗，那的确会有美军伤亡，这是事实，川普也知道。所以从政治的算盘来看，那当然川普会希望这次行动在几个月之内就会结束。那现在3月初3月中，那他应该是希望在2-3个月。我很难想象川普会希望
这个战争会继续打到6、7月份，我觉得对川普来说是不希望，所以不能拖过6月。对不对？我觉得是这样，所以呢，那回到这个胜选政府这个问题，我要不要所谓的 regime change 反政府的目标啊？我还是认为这个对川普来说不是第一个目标，如果有的话，美国是很欢迎，但是会比如说会派地面部队来推翻政府，我觉得可能性不大，而且我认为川普是希望在6月初左右前就会结束。那如果这个目标没有达成的话，你觉得到时候川普会不会再用另外一个方式让自己有一个台阶下，就是直接又在讲？战略目标已经达成了，所以呢，我们现在交接给这个以色列，继续的完成这个目标。当然，不管怎么样，川普会说目标都达成了，这个我们都可以预测了。不管当天情况是怎么样，不管比如说伊朗军方手上还有多少枚飞弹 ，OK， 还有多少架战机等等。不管这个胜选政府还在，那当然到时候川普会说我今天决定结束。我们目标都达成了，他一定会这样说。好，所以一个直接的问题，你简答就好了，就是现在的局面是不是美国或者是川普始料未及的？他没有预料到会演变成现在这个状况，是吗？我不会这么说。你不认为 ？OK， 因为不管川普接受访问或在社群媒体写什么，他当然知道打仗不是那么容易。好。但现在因为川普呢，大家这几天也在问到一件事情，就是美国会不会发动地面作战哈？但这个部分呢，你可以看到川普也是一样哈，他的说法就是一改再改啊。先前说不排除，但是最近也说呢有点保留哈，说出兵是浪费时间，甚至呢他还放话说呢要扶持库德族的民兵对伊朗发动地面支援，但是现在也没有特别明显的回应。好，大西洋月刊呢就指出，伊朗战事正在暴露美国军事能力的衰退迹象啊，这代表美军战斗力不如以往。另一方面，也使美国陷入了前所未有的孤立，包括传统上美国的盟国呢都表态不会参与。像西班牙，我们举其中一个，西班牙呢就是坚持不开放基地让美军来使用哈。所以回到一个简单的问题，纪文兄觉得为什么发动地面战会这么的困难，会让美军暴露在多大的风险下？我想，首先最明确就是这个美军2021年才从中东地区这个撤出伊拉克和阿富汗嘛，特别是阿富汗，然后阿富汗和伊拉克战争打了20年哦，美国人的这个消耗是非常非常的惊人，包括有人估计整个阿富汗20年占领时间2.26兆的美元的支出，而且那时候一些资料数据就是平均每个月花在伊拉克和阿富汗的经费是120亿美元。天哪，大动！这个对美国来讲，大量的国家资源的消耗哦。而且大家注意到，美国总共有军人投入阿富汗和伊拉克，大概是前后400万的这个军人。这些军人退伍以后，相关的包括有伤残，有可能战场的创伤，还各种福利后来的照顾。那2020年的时候，估计大概整个支出其实也很惊人，大概2兆美元左右，而且这笔费用随着时间拖越长会水涨船高。大概2050年的时候，这些上在的这些这个曾参战过的军人花费大概还要6.5兆美元。是，那这就明摆着这些用兵是非常昂贵，而且更重要的就是伊朗是一个大国。164万平方公里，那是台湾的大概，台湾才36000，台湾的45倍。对，那这样的一个国家，再加上地形很复杂，有1/3是高山和沙漠，然后平原其实不多，也因此你美国要派多少军队介入，我单单就以另外一个国家来做这个比较，像乌克兰45万平方公里，是台湾的大概16倍。那2025年的数据，俄军投入在乌克兰战场在70万人，试想164万这平方公里的这个伊朗，美国要投入多少地面部队？那美国的地面部队就2025年的数据，陆军大概45万，再加上后备部队和这个国民兵，大概还有40到50万之间。那陆战队大概16到17万。你要多少比重要用在
这个伊朗这个地方。因此，就伊朗的整个国家地理状况、它的地形，还有你美国的能动用多少的军队，再加上刚才有讲到这个弹药问题，哇，这个对美国来讲，如果要打这样一个规模的地面战争，我认为以他目前的准备时间是严重不够。因此，这个我普遍认为是美国积极要避免这个部分，因此宁愿去收买库德人帮他打地面战争。我认为在理性的思维范围里面，他是不会派美军地面部队介入的，所以发动地面战的可能性是极低啊，极低。那这2天我看到了一个新闻，我进一步请教你啊，因为张金义啊这位现在常驻在中东的记者啊，他就提出了他的观点。那他说呢，这个美伊两国现在有传出说，为了要快点打趴伊朗，不排除考虑要动用战术性的核武啊，但是如果一旦动用的话，这个姿势体大，你怎么看？我认为战术性核武是不太可能，特别是这个俄乌战争打到这个份上，那俄国人也常常暗示，说我要不排除用战术核武，但打到现在，哪怕攻坚几个绞肉机般的战役，我们也可以看到俄国人其实没有动用战术核武，因为毕竟这是他潘朵拉的魔盒没错，如果一旦打开，这个后来的战事升级远非你战前所想象和计划。因此，这个红线，我认为不只是俄国人，我想美国人、以色列人，他对于这个重要的红线也是不敢轻易碰触。是，确实啊，因为如果真的是动用了战术性的核武的话，恐怕我们真的要想的是，会不会因此而引发第3次的世界大战啊？但是现在在伊朗的这个整个战场上的局势呢，确实证明了一件事情，就是美国当初所想的伊朗其实蛮好打的，事实上并非如此。